孩子咳嗽期间一定要不要吃的6种食物，我们家长朋友们一定要谨记，否则孩子咳嗽会加重。点亮小红心收藏起来了。第一就是不能吃鸡肉，中医讲咳嗽吃鸡神仙难医。第二个呢，不能吃鱼虾，因为这属于是发物。第三个呢，就是零食，奶油蛋糕会刺激性咳嗽。第四个呢，就是油炸的食品。第五个呢，就是热性的水果，比如说芒果、荔枝、榴莲、橘子。第6个呢，就是辛辣刺激的食物。您了解了吗？关注我，分享更多育儿知识。